一、二、一，立定，向右转。老婆加油，老公永远支持你。妈咪加油，妈咪我也永远支持你，还会爱你。哎呦，刚刚没说有这句，我更爱你。妈咪，我给你背包，司机送我上学。遵命。哎，走喽。老婆别怕，不管什么时候都有我，只要有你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而且应该怕的是他吧。走了。美慧，怎么了？当无悔的滂沱，大雨般倾盆降落，那一刻心都被淹没。你站这儿干嘛？是这谁呀？你吃错药了你？你打我干嘛呀你？我打的就是你。明慧，我告诉你，我忍你很久了，我。丁总监，没事吧？丁总监，手咋了？对不起啊，丁总监，没事吧？小儿，我真是我。哎呦！丁总监，您的快递。你感觉有什么事情瞒着我一样，总是鬼鬼祟祟的。干嘛？怀疑我劈腿啊？想多了啊！你要是敢劈腿，我现在就把你腿打断。腿断了怎么保护你啊？我又不用你保护。用不用我保护是你的事儿，保护好你是我的事儿。别用这种眼神看我，哎，受不了。你是不需要骑士的公主，那我只好一厢情愿做你忠诚的卫兵了。你怎么那么土啊？